SP Studio， 我是黎明，今天要来拍的是0.10加的日常生存。我已经有创一个了0.10加日常生存。说这个是厕所的膜，这个跟今天生存无关。好。好像有人传来哦，有人。小鸡，我看到你了，你好可爱哟，我要救你。你怎么掉下去了？你怎么掉下去了？你怎么留你的尸体给我？小鸡，太阳里是你羊年行大运，今天不杀你。明天杀。0.10加日常生存。之后雷米都没有跟大家拜年。Sorry， 我到时候会发一个拜年，因为这次寒假会比较早回来。雷米现在还有这个名称，你可以叫我卡普奶茶，卡普蒂。羊羊要回我家，羊年是大运，羊羊回我家。喂，嘿，小鸡你在干嘛？不介意让我摸一下吧？我去哪？你去哪？你怎么会留尸体给我？你还留你的小孩给我？我才不要照顾嘞！找那个长枪，这个记不错，这个就当我的太阳羊。你在跟我说红包吗？来，今年红包给你吃，怎么吃？红包给你，不要跑，红包给你，我在这里。哦，羊羊在哀嚎了。不想上，等着搭在裤子上吧。哇，嘿，哦，把我给养养，我居然不吃。
爆花的山。够了。那个到了8楼，就是简单的有我们的房租，不会盖得很漂亮啊。这是生存嘛？这是生存，但是该漂亮也是要漂亮。这是胃药刻补 B 群。因为这个老塞模组，我才刚用没几天。如果你们如果喜欢这个模组的话，你们可以去看 JK 小峰的影片，他有介绍，也有复杂一点。对，因为我已经不太喜欢拍模组的。都前几像 Skyblade 还有其他的，我都没有就是因为没理我放弃了生存的意义，好没有啦。再漂亮一点好了，也不用多漂亮，简单就好。停，我看一下赖，这是怎样？有人炸团哦！好，等这段也录进去好了，不要管他们那边继续来拍 ，OK。0.10加的日常生存，好玩呢。下一步做完了之后，希望观众给我一些成就，让联名我来完成。尽量不要太简单。嘿，小鸡，我答应你妈妈要好好照顾你的。你妈妈说你不乖，叫我拿羽毛鞭打你。好，你不乖，我鞭打你。你错赛了。鸡便便，你给我鸡便便，你给我鸡便便，你居然给我鸡便便。你居然给我鸡便便！那只小鸡真的是，居然给我鸡便便，实在令雷鸣我太伤心了。我答应你妈要好好照顾你。拿羽毛鞭打你，你居然给我大便！你居然给我大便！你这个小王小鸡，八小鸡，八王小鸡，我真搞不懂为什么忧伤那么拍实况都可以拍那么久，而且因为我是用Sony的内置录音啊，所以应该不能拍着这么久。到时候去调设定。没关系，我们先继续生存。来 ，OK，这是哪里？这是哪里 ？No， 听说晚上会有怪物。明明我需要的是挖石头，找到煤矿。
太神了！暗的看不太到。我现在手上拿着一个便，终于有火把了。我想想看，先挖8颗石头。我现在没有开困难模式不然什么都没有怪。对，真的没有开，难怪没有怪，难怪没有怪。雷米，我随便挖一些石头，先做熔炉。我需要熔玻璃。10个。给你8个。停！我给几个？64个。我说给你8个，你听不懂啊 ？No， 64个，你要我怎么活啊？OK， 稍微美化一下我们家哈。美化我们家。第一步，停。为什么？停！为什么上面有一坨屎？为什么上面有一坨屎啊？我很抱歉，我得开电麦拿一下空瓶子，把那坨屎给装起来，不然实在太恶了。他居然拿不起来！哦 no！ 我不该装便模组的。都是便模组害的。好了，雷鸣家的门口就这样完成了。这边还是盖下玻璃。OK。好的，到了跟雷鸣说再见的时间了。今天实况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按个赞或者是转发订阅。对，拜拜。